个迄个高跟鞋讲，哎、欸，较紧点，拜托你，当搞我关掉我。他工作放下，他就在马上把它弄好。好了，哦，20分钟做好了，哇，这30块。我太太说，哎呦，怎么那么便宜？啊，50块不要找好了。那不要，他坚决一定要找，不是我的一分不能少。你们知道有一个文学家怪咖陈冠学吗？陈冠学先生他就经常就他就是田园自己在那边写了田园之秋，有没有也在写啊？他有一次跟我讲他怎么样怪咖，我不知道，我大概在20几年前，因为知道他一直在写台湾的这个东西啊，我们就想要去看他啊。当时那个谁，民众日报有一个主编就告诉我，那个怪咖啊，如果他喜欢的人哦，你去找他，他就会请你吃海产。我有说过吧？如果他讨厌你，就不大甩你，几乎就不理你。那我们就去了，第一次去找他，哇，吃了一顿丰盛的海鲜回来。第二次去已经相隔快要20年，他已经年纪很大了。啊、我们去，他还是很高兴，坚持要带我们去吃。结果付钱的时候，他竟然说：“哦，我忘记带钱。”阿杰，这个纽扣还没有扣。我就帮他拿起来，帮他付钱。我知道他已经就是说自食其力也不上几安，他的田地很大了。问题是，他有一个女儿在美国嘛。他有一点后来跟他是啊，就私事当然不提了。我回来以后就寄了10万块给他，他好高兴，写了一封信回来。隔一个月后又把10万块退给我，他说因为领了一笔稿费不需要了，够用就好。你知道吗？台湾长明的不是我的一毛不得要，是你的一分不能减，够用就好。台湾原来就有最好的长明的生态保育环境保护的一个最佳的，我们什么东西都回收的很好，台湾的回收是全世界做的最棒的。我讲的是3、4年前在农业时代的时候的那一套东西，我们只要稍微把这些东西传承下来就可以。很多东西啊，说真的，各位朋友，你没有觉得吗？只有在搬家的时候才知道平常造了多少内吗？有多少东西，你家里的多少东西，几乎80-90%是怎样？只有在买来那瞬间跟他发生关系，只有在借来忘记还的那瞬间跟他发生关系，只有在偷来抢来骗来的时候跟他发生关系，其他都是一种自己的心理变态。其实你根本不需要那么多东西。我最恨的事情之一就是，没有，我的字典没有恨这个字、啊、我只是用一般的说法说，最恨的事情之一就是什么，我几十年呢一直希望家里有一个厨具是一整套，从碗汤什么汤匙什么通通一整套，除非你一次去买一整套你才可能嘛，偏偏不是，买个电锅他送2个碗，买个冷气他送一个电锅，什么百货公司大赠送什么蛙哥，他附赠了一大堆东西。我一天到晚在洗脸洗碗在煮饭，洗得很生气，看这种洗不破。你这个东西你要送给谁要？你要把它丢掉吗？啊，所以你东西一堆越多，一堆越多。大家为什么不发起一个季节赠品、象赠品？老师，现在网络上有那个 PDD 有那个送东西给人家无偿的，然后就是你列出。第二，列出来，在很多地方有跳蚤市场也好，怎么样？物资交换站，每一个社区设一个。其实这个东西我讲了30年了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可以做。像我在学校里面那个时候当副校长，我就想要弄一个这个东西吧，多余的书多余的东西大家用，不用怕，不用讲，有些人一定
季节要二手货。我告诉你，你这个人本身不仅是二手货，是二万手货。你哪里有一个信任？哪一个是不仅供养？你任何的物资，这个是地球演化到什么时候？你去看看那个星球，那个物理的啊，看那个霍金那解释。你身上的原子是经过多少亿年的那个演化而来的那个过程，你的那个手上的戒指或什么样的东西，真的都是宝贵的不得了的东西，包括你自己，你要懂得爱自己。那像现在这么多的，可能有过多不必要的这些资源，其实亘古之理现在在鼓吹的，为什么这个政权到现在这么低级，还在强调经济发展呢？你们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在大家穷哈哈的时代，经济发展好像是那一种，那现在已经到达一种病，过度的拥有真的是病。那这个是从这延展出来，我只是告诉你说，台湾人的传统的文化是这个样子啦，啊，是。不是我的一分不得要，是你的一分不能少，够用就好。那台湾为什么能够保持这样禅宗的无功用行，那一种水谷牛的精神、水牛精神，就是用他全部的生活去表达出一种信仰，而不是用嘴巴去说他信仰。台湾人的行为是无宗教形式的宗教，无德之德，无善之善，只以他所有生活的全部。嘿，我看到了，你想到了，刚才他写一个给我，刚才我们讲那个传法叫做大家社，我把它念成大觉业，就是佛陀的一个大弟子，对吧？我经常都念错，包括那个叫做什么，中国的那个叫做什么？深读呀，应该念做什么？还有一个叫做什么？哦，那个叫监读了哈、哦。啊，另外还有一个字眼，大业士，其实应该念做大肉汁。奇怪嘞，还麦克汉堡嘞，大肉汁啊。那个应该创一个字来了，因为那个只是用古音呐、啊，啊，古音呐、啊，啊，他刚才纠正我啊。那个好多年前就很多人纠正我了，我还是继续讲错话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台湾人可以接纳这套东西？我一个关键，我强调，这是以往没有，大家不想提的。为什么闽南人都悲调？为什么台语靠寮文化？为什么台湾的歌谣总是那么悲凄？最底层的，等山公不等山妈。不。荷兰来的查甫人，啊，甲人查甫拢抬死了了，啊，带原住民闽南那些无主人，唔知变做查甫人。你啊看，这就是咱台湾文化。你们每一个去这个看看，也许都可以找到福建的原住民的血，台湾平埔族的血，这个 DNA 排序里面会找出来。还包括什么你知道吗？现在台湾的朝廷有荷兰的系统，典型荷兰系统。你们去阿里山看看，阿里山乡有没有一些歌星什么都在那里，特别漂亮，有没有？这一组很漂亮。 OK， 又加上荷兰人的系统啊，这是高医生的幸福了。这个是谈到那个白色恐怖以来的东西啊。还有我一直在讲隐性文化，就是从这里引发开来。台湾什么不好好讲，什么都要用隐藏的象征。像那个马祖出巡有一个叫做啥报尾啊，啊报尾啊写创啥啊，那个我已经都写了，你们自己文章可以看一下啊。用两个古彩代表长长久久，一把长的伞叫做长扇，低卡五叫一滴酒啊，啊李字的这个酒壶叫做席壶。汉年感叫感恩啊，什么什么烟草袋叫代代相传，其实这种人变的啦，流皮变的啦。
较早拢无影，但是一只有较注意的，有一卡贴三块狗皮膏药，却写出伤疤。天知地知我知，你知道吗？这叫做隐性文化。这个伤疤是什么伤疤？闽南人第一个大伤疤就是反清的马祖变成重庆。所有女性同胞们的父亲兄弟被杀光，而要委身于这么大的仇敌，这就是伤疤。同样的，到达台湾又再一次，台湾是东亚最后的大混血，也才可能因为原住民女性母性单纯对善良的喜好跟实践，才可能保留让佛门的禅宗的无功用行可以在台湾流传下来。你会说我为什么这样讲？我告诉你，那个文明越古老的，你去看看现在中国大陆拍的连续剧，只要谈到帝皇的那个之奸之诈之恶之恶心之肮脏之什么，但是他们都穿上最漂亮，讲上最美丽的词汇，奏响人世间最华美的一切，却是最低级最恶劣最下流，无所不用其极啊，不是吗？我有几例给你们听过啊，我在看那个英国那个宫殿里面啊，两个女生在谈话，谈笑用声，一个好好哦，好像好高雅，一接近，哎呦，两个是安吱嘎干嘎叫嘎，无一块听下去的。那一种高度文明的人，他是什么？你要的，就是即便之巧者，是越懂得如何去装扮讲假话。那台湾不是啊，台湾真的要求单纯。你没有感觉吗？而且呢，好直接哦，直接到什么东西？啊，等一下给你看，这个就是那个东西，那个就是各位啊，各位啊，那我。